愿主施恩，亲爱主上帝怜悯我们。愿主施恩，亲爱主上帝帮助我们。从一切的罪恶，从各种异端，从诸般凶险，从魔鬼的哄骗和假造，从凶恶的暴食，从瘟疫和饥荒的年岁，从打仗流血的事，从扰乱以及纷争，从降冰雹雷风之时，从遭水火两灾难，从那永远的死亡。亲爱的主上帝，拯救我们。因你道成肉身的奥秘，因看你的圣大，因你的受洗禁食与受试探，因你与死亡征战所流血汗，因你十架的死，因你宝贵的死亡与埋葬，因看你荣耀的复活而且升天，因圣灵宝贵师的降临。亲爱的主上帝，帮助我们。在遭患难的日子，在过风吹的日子，在临终的时刻，在末了审判的时刻，亲爱的上帝，帮助我们。我等困苦罪人祈求，亲爱的上帝，听取我们。求你引导并管理圣基督教会，使监督、牧师和执事保存救人的道理与圣洁的行为，抵制一切教会内分党使人跌倒的事，引领迷失路途被诱惑的人。求你将撒旦践踏在我们脚下，要差遣忠心的工人收你的庄稼，赐你圣灵和能力，使道理兴旺。亲爱的主上帝，愿你听于我们。求主扶起跌倒的，坚强站立，帮助一切忧愁胆怯。亲爱的主上帝，愿你听于我们。使万国彼此和睦，得享太平，抵制我们的仇敌和一切暴虐人，引导保存我们的国家和政府，祝福保护地方的议会，愿主带领和保守我们的总统和所有执政掌权者，愿主赐福和保佑我们的公务人员和全体的百姓，愿主保守并帮助所有陷在危险中的一切有需要的活在苦难中的人，愿主保护并引导所有在外旅行的人，求你赐福给一切怀胎的女母，使他们有平安的生育，要看顾一切婴孩和病人，释放一切无辜被掳的人，抚慰照料一切寡妇和孤儿，发怜悯与众人。亲爱的上帝，愿你听于我们。使我们的仇敌和亵渎你的人回头，赐福保存田地的五谷，并施恩听于我们。亲爱的上帝，愿你听于我们。耶稣基督上帝之子啊，愿你听于我们。基督背负世人罪孽，上帝羔羊，怜悯我们。基督背负世人罪孽，上帝的羔羊，怜悯我们。基督背负世人罪孽的羔羊，常赐我们平安。基督啊，听你我们。主啊，怜悯我们。基督啊，怜悯我们。主啊，怜悯我们。阿们。
主啊，不要按我们的罪过待我们，不要照我们的罪孽报应我们。全能的上帝，我们的天父啊，你不喜悦罪人死亡，唯愿罪人回转，离弃所行的恶而活。我们恳求你，因我们必死之本性的软弱，向我们动慈心，求你仁慈地饶恕我们的罪，以至于开恩赐给我们圣洁和洁净的生活来服侍你。因耶稣基督你的爱子，我们的主，他与你和圣灵是同一位上帝，活着掌权，从今时直到永远。